星辰，我们都埋伏半天了，霸王龙真的会出现吗？他会出现的，队长说，这里是他们的必经之路。星奇，他们在上面。怎么倒霉的总是我？杰克，我们快上去。好饿啊，罗拉，你不是说附近有好吃的甜果吗？在哪儿呢？你没看见吗？就在那边啊。看上去好好吃啊。好险啊。罗拉，前面是悬崖，叫我怎么过去？你过不去，但霸王龙可以，就像酷跑龙道一样。酷跑龙道？你连酷跑龙道都不知道，这可是星光馆的第一项考核。驯龙斗士要指挥自己的恐龙翻越障碍，跑向终点。我知道了，霸王龙，我们可以利用这些石柱跳。快跳到右边去。什么？怎么能怪我呢？星奇，的确是你的指挥问题。我哪里不对了？你要先观察石柱的距离，再下达清晰的指令。我来示范一下。三角龙，棒棒，听口令，左前右前跳。原来是这样，先观察。有些石柱的确离得比较近，这样走也更安全。就这么办吧。霸王龙，左前前跳。做得好，霸王龙。霸王龙，抓到你了！狩猎盾，把它还给我！有本事过来拿呀！三角龙，杰克。
Dino Trainers， 嗨！快点击这里订阅我们吧。